长寿花，很多花友比较感兴趣的一个问题就是嫁接长寿花所用到的砧木。其实我们嫁接长寿花最常用的砧木就是不死鸟，也叫做落地生根。但是很多花友表示疑惑，自己种的落地生根长得非常高，但是非常细小。嫁接长寿花以后它整个冠幅非常大，它不足以支撑这么大的一个冠幅。你看我这个长寿花，它的这个主干它就差不多有2公分，非常的粗。至于怎样培养落地生根，今天就用视频的方式给大家来一一解答。我们可以看到我这花盆里长了一些落地生根的小苗，其实这些小苗是非常细小的，非常细小。我就是采用这么细小的一些落地生根小苗，把它培养成粗壮的落地生根。我现在就在这里拔一颗小的落地生根小苗，这也就是芽青苗。上盆所用的土壤，我们可以采用原土加一些腐殖土，也可以用原土加些粗细叶糠，只要保证它疏松透气就可以。我们栽种这个落地生根小苗的时候，这个盆土里我们不要放任何的肥料，就是素土栽培。因为这个苗非常细，所以我采用了这个镊子，用镊子夹住它的根系往下插，这样一个落地生根小苗栽好了。栽好以后再给它浇刺定根水。栽种好以后要它长得比较好，比较直，比较粗壮。我们的养护是非常重要的。落地生根它是属于多肉的一种，多肉它是喜阳光的，而且落地生根正在这个时候它是一个生长旺季，我们一定要把它放在阳光充足的地方，不要给它进行遮阴。如果遮阴的话，它就会发生秃长。这盆土里面是没有任何养分的。再过1个星期，我们肯定要给它进行施肥。我这里有2种肥料，一种是速效氮肥，还有一种就是营养液。我们千万不要施这种速效氮肥，如果施氮肥的话，它生长过猛，它的结晶过长，它长得并不粗壮。我们一定要施这种营养液，因为营养液它是含有各种养分。这是半个月栽种的一棵小苗，栽种的时候也就是这么粗，现在长得非常高了。但是我们光这样栽种还是不行的。落地生根它还有一个特点，就是接近根部的地方它非常细小，上面越长越粗。我们下一期就给大家来解答下一个问题，如何解决这个落地生根下面细上面粗的一个问题。好了，今天视频就给大家分享到这里，如果喜欢